只因为全班就他没有考上大学，女朋友向他提出了分手。毕业聚会上，所有人都很开心，唯独只有他闷闷不乐。他觉得自己是生活的失败者，他的人生也失去了方向。回家的路上，他看到了路边的招聘启事，决定用吐口香糖的方式决定自己的未来。眼前是一张林业局的招聘海报，海报上印着一个面带笑容的美女，也就是这个有着温暖笑容的女人，让他的人生有了新的方向。第二天，平野毫不犹豫地踏上了前往山村的火车。然而刚到站，他就发现这里极其的偏僻，这里没有手机信号，唯一开往城市的火车每隔6小时才发一次车。不仅如此，半空中还有各种虫子飞来飞去。农村的一切都让平野心烦意乱，不巧的是手机还掉在了站台旁的雨伞里。他在站台上气急败坏地跺着脚，这时林业局的人赶过来接走了他。来到培训基地后，工作人员介绍说，他们将在这里培训1个月，1个月后他们要考从业资格证，之后才能正式成为一名伐木工。介绍完后是自由提问时间，平野第一个举起了手，他拿起那张招聘海报，问海报上的女人在哪里。ここ見て。平野感觉自己受到了欺骗，他的人生又一次没有了方向。所以在培训时，他的态度非常敷衍，上课时也总是心不在焉。资深的伐木老师在演示锯树的方法，他却在旁边一边嚼口香糖一边聊天。而他这种散漫又不尊重人的态度，终于引起了伐木老师的愤怒。さっきから何しとんねん！舐めとったら命を出す！之后，伐木老师当着所有人的面示范起了错误使用电锯时的反冲力。平野被吓得连连后退，他的手也被桌上的刀划伤。晚上，平野连夜收拾好行李，打算逃离这里，就此跑路。就在他为遥远的路程犯愁时，一个骑摩托车的女人载了他一程。他被女人送到车站，当女人摘下头盔，平野看清了女人的脸。すみません、本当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原来女人就是海报上的美女。林业局的招聘广告并没有骗人。看到平野轻浮的模样，女人脸上写满了失望。興味本位で来ただけやったらさっさと帰ってくれへん。あんたみたいなチャラチャラしたんが無理して就職してもどうせ1週間も続かんとみんな辞めてくんやから。そんなんが一番迷惑なんや。说完后，女人就骑车离开，而被训了一顿的平野只能愣在原地。平野在车站犹豫了很久，最终他决定留在这里。他要向自己证明自己可以胜任这份工作，他也想向女人证明他不是那种半途而废的人。在漆黑的夜色中，他一步一步朝着培训基地走去。终于在清早，他回到了基地，打算在培训前补一觉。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今日も事故のないよう元気に頑張りましょう。1个月后，平野顺利拿到从业资格证，他们将自主选择工作地点，开始为期1年的实习期。其他培训生都选了离城市很近的村子，而平野选择了那个女人所在的神区村。只是他没有预料到，当初呵斥他的伐木工宇喜也是神区村的人。いらん言うけおるか。これ読んでるで。はい。在前往神区村的路上，宇喜粗暴地开着车，车里的平野被晃得怀疑人生。颠簸了3个小时后，平野终于来到了神区村。这是一个被翠绿包围的小山村，稀稀落落的房屋上空还漂浮着阵阵炊烟。这里阡陌交通，鸡犬相闻，没有城市那般繁华，却也没有那份喧嚣。村口有解放了天性的老爷爷，路边有着一群聚在一起打麻将的老奶奶。这里的民风很淳朴，有温柔的农妇，以及他那文静乖巧的儿子。他来到村长家拜访，只是刚打完招呼，村里就有了紧急任务。山上的马路被杉树挡住了，村长要带着伐木工一起去清理。平野跟着村长和宇喜赶往现场，然而在一座小桥前，村长突然停住了。村长和宇喜合上双手祈祷，平野这才注意到前面有一座山神像。他不明白两人为什么要拜山神，也只觉得这是山里人所独有的迷信行为。他们赶到现场时，山里已经下起了大雨。初次接触山林的工作，平野明显有些手忙脚乱，在混乱中他摔倒在泥巴里，兜里的美女海报也被他弄丢了。杉树清理完后，平野正向同事做着自我介绍，摸屁股的手上却满是鲜血。何これ？すいません。これ昼やな。何昼？どうしたらいいんですか？火や火、ライター。ライター。前におるの。落ちた。第一天上班就这么丢人，平野心里充满了挫败感。同事们一起唱着山里的民谣，而平野只觉得自己是一个局外人。此时他心里涌上了一个念头，自己或许真的不适合在这里。晚上吃饭时，桌上唯一的硬菜是没有煮的生肉，他忍着恶心吃了一块肉。宇喜的妈妈又拿出一瓶蛇泡的酒。
深夜，平野偷偷跑到厨房，大口的吃着香肠填饱肚子。吃完后，他拿杯子喝水，却不小心错拿了老奶奶泡假牙的杯子。这样的生活他再也无法忍受，趁着家里没人，他匆忙收拾东西，准备再次逃跑。他一路跑到村口，然而老奶奶们告诉他，村里根本没有车站，就算是离村子最近的小镇，开车过去也需要2个小时的车程。就在他一筹莫展时，开车的于喜回来了。于喜问他为什么要去小镇，他撒谎说自己只是想去修手机。刚好于喜一家要去镇上买物资，他只能跟着于喜一起前往小镇。平野去了手机维修店，不过因为有于喜的陪同，他的跑路计划宣告了失败。虽然逃跑失败了，但是在回村时，平野意外见到了海报上的女人。于喜的妻子告诉平野，那个女人叫直纪。直纪在多年前谈过一场恋爱，对方和平野一样，也是来村里伐木的实习生。不过后来那个实习生突然不告而别，直纪也因此被迫分手。这件事在村里引起了轰动，直纪在之后变成了嫁不出去的大龄剩女。得知直纪现在是单身，平野忽然觉得她或许可以继续留在这里。在那之后，平野逐渐适应了山村的生活。他跟着同事们一起去种树，每天的任务量是900棵。有时他们要去修树枝，身为新手的他也会时常出现意外。中午休息时，他们一起坐在山顶，村长会亲自给他们煮咖啡。入口的黑咖啡口感滚烫，吹来的山风带来阵阵清凉。此刻平野察觉到一股惬意，而这种惬意他从未在城市里感受过。于喜夫妇知道平野喜欢直纪，在这天他们决定推平野一把。于喜塞给他一串避孕用品，让他直接去直纪家搭讪。平野鼓起勇气去了直纪家，在家门口遇到了正在搬东西的直纪。他走过去想要帮忙，手里的避孕用品却意外掉了出来。这种场面当然很社死。不仅如此，平野发现自己在村里的名声并不好。昼にまたやられたやつ。昼にまたやられたやつや。他跟着直纪来到村里的学校，在校门口他才知道他的丑事已经在村里传开了。みんな、あれがマサを昼にやられたやつ。看着和孩子打成一片的直纪，平野才明白直纪是村里小学的老师。在孩子们的簇拥下，他和直纪玩起了游戏。或许是觉得直纪喜欢认真的男人，平野在玩游戏时格外的认真。他每一次扔球都很用力，扔出去的球每一次都重重地砸在直纪身上。认真的他完全没有注意到，直纪此时已经气得眼神像是要吃人。这天他跟着同事去砍树，于喜负责砍一棵百年老树，而平野只负责一棵挡路的小树。他有些紧张和呼吸急促，因为这是他第一次砍树。他按照培训时学的，先在树的一侧锯出一个三角缺口，然后在另一侧锯出一个平切口，之后把楔子放入平切口，接着用锤子慢慢敲打。经过这一整套流程，树才会按照预定的方向倒下去。虽然只是一棵小树，平野却突然有了些许成就感。不过在他旁观于喜砍树时，他的成就感瞬间变成了仰慕。于喜提着电锯，姿势很专业，动作也很老练。锯树时，于喜的目光很坚定，整个人都散发着富有魅力的光芒。平野在旁边看呆了，他期盼着自己将来也能这般帅气。之后，他们拉着大树去了拍卖市场。神去村的树散发着独特的清香，而且是上等的建筑材料。一群建筑商争抢着他们的树，最后这棵树拍出了80万日元的高价。回去的路上，平野很兴奋，他觉得砍树是一条致富的捷径。如果把山里的树都砍光，村里的每家每户都可以开豪车住豪宅了。然而没等他说完，于喜就一巴掌打断了他。如果把树全砍完，那么村子的下一代和下下一代该怎么办呢？農業やったら手間暇かけて作った野菜がどんだけうまいか食べたもんが喜んだかわかるけど、林業はそうはいかん。仕事をしたかどうか結果が出るのはおいらが死んだ後なんや。这天，平野和于喜一起去摘树种，两人爬上了几10米高的大树。中午休息时，直纪受托送来了两人的午餐。看到平野认真工作的模样，直纪罕见地对平野露出了笑容。平野和直纪一起坐在溪边吃饭，直纪对他也不再像以前那么反感。平野摘下几颗野草莓，当他们吃下去，又一起被酸得挤眉弄眼。他去溪边取水，发现这里伫立着一尊山神石像。或许是被村民所感染，他如今也对神明充满敬畏，所以他将饭团掰成2半，把另一半放在了山神面前。吃完饭后，山里突然下起了大雨，两个人急匆匆跑到车里躲雨。他把自己的手帕递给直纪擦脸，手帕上写着我爱你几个字。洗濯して返す。いいですよ、こんなボロっちい。あかんあかん。いいですって。いやいやいや。な、絶対洗って返すし。
在闲聊时，直纪谈起了自己的前男友。她嫌弃这里太落后，既没有信号，也没有抽水马桶。她想去城市生活，而我想留在村子，所以最后她离开了这里。或许是因为伤心事的缘故，直纪越说越情绪激动。她知道平野喜欢自己，但她却不想和平野产生情感纠葛，因为平野迟早要离开村子，那么就最好不要给人以期待。这天，平野的手机修好了，前女友给他发了一条语音留言。前女友在大学加入了生活类协会，他想带着同学一起来村里考察。平野答应了前女友的请求，也在几天后接待了他们。村民们很欢迎这群年轻人，并且举办了烧烤宴会招待。然而这群年轻人却带着城里人的傲慢，他们的言语间满是轻蔑，因为在他们眼中，深山里的村民就如同活在过去的原始人。すごいよね。人間ってどんなところにも住めるもんなんだね。私には絶対無理。でも1年間ここにいなくちゃいけないんだよね。あとどれくらいで出られるの？いや、刑務所じゃないんだから。最终平野忍无可忍，他扔掉了对方的相机储存卡。もう帰ってください。平野くん。帰れってば。或许连平野自己都没有发现，在无形中他已经把自己当成了村子的一部分。在回去的路上，平野和村民们一起唱着村里的民谣。如今在他心里，他属于这里，他已经不算是神去村的局外人。时间慢慢过去，冬天的第一场雪在神去村缓缓飘下。平野在这里已经实习了半年，他已不再生涩，神态里也有了几分专业。这个季节不宜砍树，他在平静中度过了一整个冬天。很快冬天过去，春天来临，神去村又重新焕发了生机。这天是神去村的山流之日，任何人在这天都不能进山，因为山神要在这天清点树木，如果有人进山，就会被山神当成树木永远留在里面。可是这天直纪在送孩子回家时，他没有注意到有一个男孩掉队了。那个男孩被一只吉丁虫所吸引，接着就跟着虫子跑进了山里。男孩的失踪让直纪非常自责，平野过来安慰他，说一定会帮他找到男孩。平野跟着村民一起进了山，可刚爬上坡，山里就升起了浓雾。于喜说这是山神显灵，让他站在原地不要动。这场雾气格外的浓，很快平野就被遮蔽了视野。突然间有人抓住了他的手，接着就拉着他往山里走去。那个人牵着平野不停地往前走，直到抵达一处空旷地才松手。对方消失后，平野抬起自己的右手，发现手上残留着几粒米饭。想起自己曾供奉给山神半个饭团，平野明白自己或许是遇到了山神。在山神的指引下，他找到了那个走丢的男孩。他背着男孩下了山，男孩的家人终于如释重负，松了口气。直纪既感动又激动，他冲过来捶了平野一拳。直纪说：“你怎么能擅自离队？你知道我们有多担心你吗？”平野回答自己没遭遇危险，只不过右半边身子有点发麻而已。身体发麻当然有原因，旁边的于喜发现他的耳朵上似乎有东西。耳に何ぶら下げてるんや。まぶしや。直樹さん、さよなら。之后平野在家养伤，直纪会经常来探望他。想起那天在山上牵自己的手，平野说他怀疑那个人是直纪。为了印证他的怀疑，他以确认手感为理由，突然牵起了直纪的手。他捏了捏直纪的手，接着得出结论，那个人不是直纪。原本气氛慢慢变得暧昧，可这时直纪却忽然大声笑了起来。ちょっと、笑い事じゃないですよ。ごめんごめん。很快春天过去，夏天到来，平野1年的实习期也结束了。在离别的这天，村长和于喜两家人来车站为平野送别。村长送给他一张村里的名牌，代表着村民已经认可他是神去村的人。老奶奶送给了他一瓶蛇酒。村长的儿子抱着妈妈不停地哭泣。曾经对他嗤之以鼻的于喜，也在此刻落下了不舍的眼泪。和他们一一告别后，平野坐上了回家的火车。他的内心既有留恋，同时也有一丝遗憾，因为当初吸引他来这里的直纪，在今天却没有来为他送别。直到火车慢慢开远，他看到了骑着摩托车赶来的直纪。有时候，即使千言万语，往往都不及一个动作所传达的情意。直纪拿出了那块写着“我爱你”的手帕，上面的字是他想传达的心意。回到城市后，在山里待了1年的平野忽然有些不适应，周围是神色匆忙的人流，空气里弥漫着快节奏和浮躁的气味。曾经他习以为常的城市生活，如今却只给他带来了阵阵不安。这天在家门口，他忽然闻到了一股树木的清香，他循着气味找过去，随后发现附近有人正在建房子。他呼吸着木材散发的气味，确信了这些木材来自于神去村。此刻平野恍然明白，神去村的生活才是他的心之所向，所以他踏上了火车，再次朝着神去村奔赴而去。他不知道自己的未来会如何，但至少他能够以伐木工的身份在那里生活。他不知道这个决定是否正确，但至少那里有个心心念念的人在等他。
在电影的最后，画面是1年后的神去村，神去村依然如故，依然如往常那般宁静祥和，只是不同的是，林业局宣传海报上的模特换成了面带笑容的平野，而这个简单又治愈的故事，也在这个画面中正式结束。